哦，都真系大家会翻嚟嘅，好好。其实一个 live 系点样俾更多人知道嘅咧？即系纯粹系一个，究竟系要 share 啊，定系？More than before cut. Thank you guys. Thank you for coming. 我喺度睇緊，究竟點樣可以俾更多人知道啊？我做緊 live，究竟係要係咪你哋 share 咧，定係唔係咧？定係 share 唔到嘅咧？哼！點解有啲人 live is like so many people like crazy？ 渣男現場 without fans share。好，咁所以你哋100人係咪128人係咪會 share 呢、這個live 出去？睇下會唔會增加到200人？想問幾時開演唱會？係咯，冇 share 嘅，即係冇 follow 嘅人唔會知。咁大家記住 share， 128個人 share 嘅話，睇下會唔會增長成為到256個人。其實每一個 promotion 都係好靠你哋嘅 sharing 嘅 ，for real。Cause 我哋點樣推，其實或者點樣去講，即係一個人去同10個人講，10個就變100，100就變1000。It really is that. So that really makes a difference. So if you guys start sharing, it's really appreciated. 睇下啲咩歌先，睇下有冇啲冇咁辛苦嘅歌。唱咩歌咧？記住挺直腰骨企好。Invite 人哋 ，invite。林願唱藝一刀，可唔可以唱意外現場？睇下先，咪再唱啲人哋會喊嘅歌。每次唱完就會有路人話。甘心替代你，仿佛天和地在挑选我跟你。The nine take， 仲有咩歌咧？下雨天，中挂念从前。大家真系要点一点歌，但系我系要我识啦，个关键啦，因为好多歌我都唔系好熟。热情的沙漠系咪？我的热情，好像一把火。燃烧的整个沙漠，
结束全书，遇见阴天傍晚，是窗外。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Oh, let's try this. Okay. 有时候，小试下呢个先。想去离开，都有时候，没有什么。都系唔知得唔得噶，即系唔会练习咁。静静地陪你走了好远好远，连眼睛红了都没有发现，听着你说你现在的改变，看着我依然最爱你的笑脸，这条旧路依然没有改变，以往的每次路过都是晴天，想起我们有过的从前，泪水就一点一点开始蔓延，我转过我的脸，不让你看见，深藏的暗涌已经越来越明显，过完了今天就不要再见面，我害怕每天醒来想你好几遍，我吻过你的脸，你双手撑在我的双肩，感觉有那么甜，我那么依恋，每当我闭上眼，我总是可以看见，是新的诺言全部都会实现，我吻过你的脸，你已经不在我的身边，我还是祝福你过得好一点，断开的感情线我不要做断点，只想在睡前再听见你的蜜语甜言。张敬轩，原来你哋都识呢首歌，呢首系我中学，我听过，即系我有 friend 好中意唱。陪你走了好远好远，连眼睛红了都没有发现。听着你说你现在的改变，看着我依然最爱你的笑脸。See you, Penny。这条旧路依然没有改变，以往的每次路过都是晴天。想起我们有过的从前，泪水就一点一点开始蔓延。我转过我的脸，不让你看见，深藏的暗涌已经越来越明显，过完了今天就不要再见面，我害怕每天醒来想你好几遍。我吻过你的脸，你双手撑在我的双肩，感觉有那么甜，我那么依恋，每当我闭上眼，我总是可以看见，是新的诺言全部都会实现，我吻过你的脸，
虽然你不在我的身边，我还是祝福你过得好一点。断开的感情线，我不要做断点，只想在睡前再听见你的蜜语甜言。你哋似乎真系好中意张敬轩。150人，大家记住 keep 住 share。如果我哋去到200人，我哋就再嚟个 call in 好冇？好，即系中文歌，即系嚟新加坡，他们讲国语。国语呢，其实我会比较熟悉，因为在新加坡长大，那所以广东话其实是最不熟悉的语言，那英文会是第一，第二是啊，就中文这样子，第三是广东话。那所以今晚的直播，我们直接就说这个中文好不好？我哋入嚟系因为中意你咯 ，thank you，thank you。大家可以继续把我的这个直播发出去，给更加多人知道。那因为就每一个人的力量比我自己的力量更强大，那所以非常希望大家可以帮助更多人认识我的音乐。认识周英婷这个歌手。那所以好说普通话好像比较简单一点，大家要听什么歌呢？如果是台湾歌曲的话，你讲国语流利过广东话好多，因为在新加坡的时候就是讲国语，那广东话我需要想，我需要 loading，我就 like 啊 ，damn， 讲啲咩好呢？即系好似讲得慢咗，即系要 low translation， right？ 礼物，你送的礼物会不会 ？What's the next line？ I can't remember the lyrics。以后别做朋友，让我想想。有谁的歌曲哦？我知道这个蛮很久没有唱，但希望还记得。这有没有歌词 ？OK， 这有歌词就可以，没歌词就不能唱。That's it。当世界只剩下这床头灯，你那边是早晨已经出门，我侧身感到你在转身，无数陌生人正在等下一个绿灯，一再错身彼此脆弱的时分，不过渴望一个吻的余温，我关了灯，一样把我冰吞。我呢？你不在，当我最需要爱，你却不在。哦，无尽等待像独白的难耐。哦。哦Yeah, yeah, 你不在，高兴还是悲哀，你都不在。我
受了伤在头都好起来，但你不在。不在爱，时间在咽下许多次快门，沉默里听见转动的秒针，一个人吃饭这个凌晨，孤单一人份，你低声说你有别人，我的话筒只有自己的体温，怎样认真也不一定成真。你说的对，我不得不承认。哦哦，你不在，当我最需要爱，你却不在。哦 no。无尽等待像独白的难耐，哦哦耶耶嘿，你不在，高兴还是悲哀，你都不在。我受了伤在头都好起来，但你不在。那些摇摆我都明白，都明白，但你不在，爱已不在，不在。哎呀呀呀，你不在，当我最需要爱，你却不在。Oh no， 一个人分饰两角的恋爱。哦哦哦，哈哈，你说要心还是人？系啦，所以各位炒车现场再次出现 ，but hey whatever， I mean， 呢个就系唔练歌嘅问嘅后果啦。匠心工艺，严选顶级食材。好，有个自己弹出嚟。我唔會覺得有事喎。I mean, like this is what it is, right？ 即全，所以你一練習 ，like you're guaranteed for like failure。站在樹林內就如沒氧氣，在夕陽下寂寥吧，就如見你早知高的身低的谷將你我分隔兩地，失去人情味，你那貴族遊戲，我的街角遊戲，天真到信真心太兒戲，你快樂過生活，我拼命去生存，几多人位于山子颠覆恨我的疲倦，渴望被成全，努力做人谁怕气喘，但那终点挂在那天边，你界定了生活，我侮辱了生存，只適宜滯於山之谷，整理我的凌亂，渴望大團圓，腳下路程難以削斷，未見終點，也未見恩典，我與你極遠。
越望越无望，未来没有我，在断崖下尽头吧，乐园未有过，仿佛天一黑天一光，挥发掉一句再会，只见人堕落，快慰继续传播，你都不为问我，区分到太清楚，太严苛，你快乐过生活，我拼命去生存，几多人位于山子颠覆我的疲倦，渴望被成全，努力做人谁怕气喘，但那终点挂在那天边，你界定了生活，我侮辱了生存，知识而滞于山之谷，整理我的凌乱，渴望大团圆，脚下路程难以削断，未见终点，也未见恩典，我与你极远，偷偷存活于山之谷，等到某天云端，你继续盘旋，我继续埋藏我爱恋，没有终点，永没有终点，那永远极远。好想我冇睇个留言，诶、欸、喺你不在，哇我真系搞唔掂，完全系 focus 唔到呢个高山低谷 great song。我每一次睇我就会 non stop 炒车，所以大家如果唔想我炒太多车嘅话就。依、这个唔知唱唔唱到啊 ？Foodpanda 嘅外卖自取就系抵。同埋你一去到某啲 register， 如果你未 unlock， 你就要炒到佢 unlock 到咯。我自己系咁。你們班人真係就係想聽我吵，差不多冬至，一早一晚還是有與當初的堅持，然而令你很懷疑，很懷疑你嘅安度，只有這苦字，苦戀幾多次，悉心栽種，全力灌注，所得竟不如別個後輩收成時。這一次，你真的很介意，但見旁人談情何引誘，問到何時葡萄先熟透，你要靜候，再靜候，就算失手，始終要守。日后尽量别够今天的旅白流，留低极伤你的石头，从错误里吸收，也许丰收月份尚未到，你也得接受，或者要到你将爱让成顺走，时机先至熟透。应该怎么爱？可惜书里从没记载，终于摸出来，但岁月却不回来。不回来，再过了春天，可会再花开？
一千种恋爱，一些需要情泪灌溉，枯萎的温柔在最后会长回来。错的爱乃必经的配菜，但见旁人谈情何引诱，问道何时葡萄先熟透。你要静候，再静候，就算失手始终要守。日后尽量别够今天的泪白流，留低极伤你的石头，从错误里吸收。也许丰收月份尚未到，你也得接受，或者要到你将爱酿成醇酒，时机先至熟透。想想天的一边，亦有个某某在等候。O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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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一生只等葡萄熟透，上杯酒。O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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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让寂寞害你想握一夜白头，赢得不需要的自由和最耀眼伤口。我知日后路上或没有更美的邂逅，但当你智慧都酝酿成红酒，仍可一醉自救。谁都心酸过，哪个没有？拣 Uber Taxi， 随时随地轻松配对的士。你哋似乎好开心，我唔知道你讲咗啲咩，因为我头先冇睇到留言，因为我知道睇留言嘅结果系善太炒车同埋。爆笑，仲有啲咩歌呢？见到呢、这个，我觉得都好耐好耐冇唱歌，我觉得应该会炒，不过就试下。我好耐冇唱过呢首歌，我谂中学嘅最后一次系，试下。明月光为何又照地图？宁愿在公园躲藏，不想喝汤，任由目光。留在漫画一个，为何望母亲一眼就如花流淌？孩童只盼望父母，大人只知道期望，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体恤对方？大门外有蟋蟀，回响却如同幻觉。Shall we talk? Shall we talk? 就当重新手拖手去上学堂，陪我讲
陪我讲出我们追求何以生疏，谁怕讲，谁会可比得过孤独探过，难得可以同坐，何以要忌讳赤裸，如果心声真有疗效，谁怕暴露更多，你别怕我。荧幕发光，无论什么都看，情人在分手边缘只敢喝汤，但沉默至今还谈什么恋爱，宁愿在发声机器面前笑着望，成人只寄望收获，情人只听见承诺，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珍惜对方，螳螂面对蟋蟀，回响也如同幻觉。 Shall we talk? Shall we talk? 就算牙关开始打震，别说谎。陪我讲，陪我讲出我们最后何以生疏，谁怕讲，谁会可比得过孤独探过，难得可以同坐，何以要忌讳赤裸，如果心声真有疗效，谁怕暴露更多，陪我讲，陪我亲身正视眼泪谁跌得多，无法讲，除非彼此已失去了能力触摸，宁静可以宁静，难过却避不过，如果沉默太沉重，别要轻轻带过，明月光为何未照地堂，孩儿在公司很忙，不需喝汤。 And shall we talk? 这样不讲一趟，沉默令我听得见叶儿声声降。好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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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唱过呢首歌，最后一次应该真系中学，系咪大家想 Eason Knight？ Katina Firenze， you still haven't told me like are you Japanese or did I not read your comment？ 哦，如果日文嘅话系 Dai Tokyari Boku no， it's like。Slam down 世界が終わるまでは。Yeah， 好認真，因為唔認真就炒啦，就係好似大家頭先喺嘅炒車現場。Eason， Eason 仲有咩歌咧？睇下先。咒術回轉壽司，睇下先，好。就呢首，哇！要認真唱，因為太容易出事了。
若这一束吊灯倾泻下来，或者我已不会存在，即使你不爱，亦不需要分开。若这一刻我竟严重痴呆，根本不需要被爱，永远在床上发梦，余生都不会再悲哀。人总需要勇敢生存，我还是重新许愿，例如学会承受失恋。明年今日别要再失眠，床褥都改变，如果有幸会面，或再同伴新婚的盛宴，宏伟地等待你出现。明年今日未见你一面，谁舍得改变离开你六十年，但愿能认得出你的子女，临别亦听得到你讲再见。人总需要勇敢生存，我还是重新许愿，例如学会承受失恋。明年今日别要再失眠，床褥都改变，如果有幸会面，或再同伴新婚的盛宴，宏伟地等待你出现。明年今日未见你一面，谁舍得改变离开你六十年，但愿能认得出你的子女，临别亦听得到你讲再见。在有生的瞬间能遇到你，竟花光所有运气，到这日才发现曾呼吸过空气。听人问有没有化妆，哪有可能会化妆，即是素颜的 live， 因为出去都是素颜，除非即系冇计要做一啲即系 shooting 咁样。依家喺全线280间麦当劳叹早餐，咖啡免费升级至麦咖啡即磨。哦，佢自动嘅。我又试下先。何时开演唱会 ？Let you know soon。你何以始终不说话？尽管不出 WiFi 吧，是与期盼有落差，请不必惊怕。我仍然会冷静聆听，仍然紧守于身边，与你进退也共鸣。时日会蔓延再蔓延，那些不可改变的改变，如一些不要发现的发现，就这么放大了缺点。来让我问，谁可决定那些东西叫做完美之线？我只懂得爱你在每天。当潮流爱新鲜，当旁人爱标签，
幸得伴着你我是窝心的自然，当闲言再尖酸给达到几多点，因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谁又可清楚看见。些缺陷，若果不甘心去问，问到最尾叫内心也将出裂痕。笑，何妨与你又重温？仍然我说我庆幸，你永远胜过别人。期待美。没完爱没完，放开不必打算的打算，作一些约定的约定，就抱紧以后每一天。其实你定然都发现，有很多多完美事情，我只懂得在努力每天。当潮流爱新鲜，当旁人爱标签，幸得伴着你我是窝心的自然，当闲言再尖酸给他妒忌多点，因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谁又可清楚看见。Oh man, Ethan.So good, like every song is so good. 幾時拍整套法嘅教學？ Let's see. 可能 oh maybe 拍啦 right? Such a good song. 好，大家又可以紅日174仍然沒有遇到那一位，還有什麼歌呢？非就不可，强人是你，那非天遁地。爱后余生，爱后余生我识，非就不可我识，但系之前唱过咯，大家会唔会好闷啊？为何那甜言蜜语印证你美色有用？别以为唱歌，我饮翻啲水。大家咁中意鄭鋒，睇下鄭鋒冇唱過嘅，我俾大家揀《月半小夜曲》
鴨呢個似乎唔係你嘅年代，係你老豆嘅年代。隱形遊樂場係好聽嘅，但係有啲難唱，即係同埋個 verse 我唔熟。唔知道唱唔唱到嚟嘅，揾緊呢個，希望可以。呢個係咪嘅咧？應該唔係添。冇啊，點算咧？我想唱呢首啊，等下先。真係冇添，我本身係揀咗啟示錄嘅，但係冇呢個伴奏。我見到一個啊，都少唱嘅。这次叫你真的惊讶，最美亦最真，却像似假。低泣的声音沙与哑，而你说你快乐已害怕。你不信任爱吗？和情人深深一吻来代替讲话，好吗？这刻已无声放有声，领略是你需解吗？和情人紧紧拥抱来代替讲话，好吗？你快乐眼泪虽洒了，而不准你洒。我在旁，请不要害怕。不懂得讲出心意吗？仍欠语句，顺便轻轻挂，给些信心好吗？听到低泣的声音沙哑，而我说我会来代价。我心痛，但你听到吗？和情人深深一吻来代替讲话，好吗？这信号已无声放有声，领略是你需解吗？和情人紧紧拥抱来代替讲话，好吗？你快乐眼泪虽洒了，而不准你洒。我在旁，请不要害怕。这个part我就不熟了。哒哒哒哒哒哒，而无用你的契词，和情人深深一吻来代替讲话，好
吗？这信号已无声放又声，领略是你需解吗？活情人紧紧拥抱来代替讲话好吗？你快乐眼泪虽洒了而不准你洒，我在旁请不要害怕。冇错，是真冇声了。所以今晚唱歌环节差不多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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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嗯哼哼，嗯哼哼哼哼哼，痛苦演唱。依家嚟到尾声啦，咁1:39分，唱多只。而无用你的契词，嗯乱头发 is nice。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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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就咁啦，试下。所以人哋要問我個頭係點整，咪就係咁樣啦，咁樣然後之後勾喺耳仔後面，即係咁樣，咁就由得佢跌落嚟。咁如果你加埋啲 spray 啊、product 嗰啲嘢啊，就成為咗一個髮型啦。但係頭髮亂了去 end 又有啲奇怪喎。Join live and sing next time. 唔知會唔會匿機啦？喺度不斷錄緊，唱得出啲嘢，我知啦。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ending， 你哋未必會知，但係你阿爺應該會知。
切岁月世事如棋，每局都光怪陆离。骤晴骤雨，人事天天变，有喜亦有悲。恩怨爱恨，世事如棋，每局都充满传奇。若问若笑，难辨心中意，只比幕前做戏。苦衷跑万里，今天庆幸有知己，做翻盘棋局行路，冲破内心防备。将眼远望，世事如棋，每局都应插入味。但求共你棋艺相比较，了解做人道理。即大家会觉得啊咁嘅，但我想讲，要写出呢啲词或者唱呢啲歌，当你回望你嘅人生嘅时候，你就会更加会欣赏或者珍惜呢啲歌，嗰啲好澎湃嘅爱情啊，爱到要生要死啊，冇问题嘅。但系你会发觉世事如棋系真嘅。当你大个咗嘅时候，你会明白。呢首歌叫《世事如棋》啊 ，Ronnie Liu。然后点解浪子心声会有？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又或者去到再老土啲嘅，可能人哋觉得笑看风云，其实一笑已经风云过呢样嘢咧。年轻嘅时候唔会明嘅，即系会觉得。好哇，所有嘢都好紧要啦，人生所有嘢都好执着啦。但系当你看得更多嘅时候，你就会发觉啊，其实人生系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嘅。咁所以佢就会唱谁没有那些刻骨铭心事，谁能预计后果。即去到最后真的哦，一笑已经风云过，是好好啱嘅。好啊，我又唱呢首歌，我觉得几好。今晚唱返呢啲歌，呢啲歌都系我以前我姑妈或者我老豆会听。以前聽的時候就是聽啊，這個什麼歌啊，還是怎樣，沒什麼特別的意思，去到大個就會感受到。所以好，就唱這個很有意思，我很喜歡這首歌。以前的填詞人啦，同埋人係更加會唱到依一種咁樣嘅韻味啊。今代好唔同，所有嘅歌詞啊，歌都好唔同。誰沒有那些刻骨銘心事？谁能预计后果？谁没有一些旧恨心魔？一点点梦心错，谁没有一些
得不到的梦，谁人负你负我多，谁愿意解释为了什么，一笑已经风云过。为今天天欢笑唱首歌，即是讲紧嗰种胸襟啊，去接受人生嘅唔同事情，好好啊！谁没有解释为了什么，一笑已经风云过。即是可能大家觉得啊好年轻啊或者点的话，不会想听这些歌，我明白的。不过如果大家会觉得啊抡这个歌词的话，那就你会享受到另外一种回看人生的一种感受。可能十几岁的人一定是向前看的。可能去到你三十几四十几，你就会喜欢翻呢啲歌。一笑已经风云过，独爱深深不记恨，为今天欢笑唱首歌，用空吸吸收身的快乐，在晚风中躺开绳索。谁愿记着匆匆匆往事，谁人是对是错，从没有解释为了什么，一笑已经风云过。唱首即是任胸襟吸收新的快乐，其实是要你摆低过去去原谅你自己，去 move forward for the better。 Damn like come on，咩人才可以寫到一啲咁嘅 lyrics？ Good Lord， 即係要經歷點樣看透世事先寫得出。既然講到呢啲咁嘅歌，就俾另外一首我好中意嘅，同我講緊 ，Yeah Peekaboo，Yeah。Chou Tu 啊，唔好喊啦！我唯一一个知道识得呢啲歌嘅人就系阿边个嘅啫，嘉莹，佢都真系犀利，佢呢啲旧歌系好熟。Oh, I really like this. 个歌词系 incredible。然轻倚窗边，凝望雨细急也乱，似个风寒满肚郁结，怒骂着厌倦，徐徐呼出烟圈，回望以往的片段，几许风雨我也经过，屹立到目前，一生之中谁没痛苦得失少不免，看透世态每种风雨披身打我面，身处高峰尝尽雨丝轻风的加冕，
偶尔碰上了急风暴，发未凌乱，心底之中知分寸，得失差一线，披荆斩棘的挑战，光辉不眷恋。悠然想起当天无尽冷眼加罪孽，正似风雨每每改变，现实尽体验。无求一生光辉遗忘，斗志不会断。见惯风雨，见惯改变，尽是作自然。呢首歌系好好有意思嘅一首歌，希望大家再听一听个歌词 ，so good。一生之中，谁没痛苦得失少不免？看透世态每种风雨，披身打我面。身处高峰，尝尽雨丝轻风的加冕。偶尔碰上了急风暴，发未凌乱。心底之中知分寸，得失差一线，披荆斩棘的挑战，光辉不眷恋。悠然推进观天，云渐散去，星再现，雨线飘断，似我的脸，热泪聚满面。然而不死春天传来，以往不间断，似你的脸叫我温暖，伴着我步前。似你的脸叫我温暖，伴着我步前。他表达出来的意境亦都即好，希望大家可以去论这件事，即他前后的呼应，他无言轻易唱遍，即一个他每两个字他带出一个画面，他无言轻易唱遍，凝望雨势急也乱，即其实根本就是一首诗。即 man， 大家去感受这首歌 ，it's a really good song。即life is tough, right? It's very tough.And times like this also reminds you that you're not the only one going through things. So, 加油！舊嘅歌詞好好有意思嘅，亦都需要一定嘅文化水平先去感受到一樣嘢。即係例如你，我好中意佢去到臨尾，佢無言，佢一開頭無言輕易唱遍，凝望雨勢急啦急也亂。後面佢係講緊悠然推窗觀天，雲漸散去星再現。嗰種同你講緊
成首歌完咗之後，雨過天晴，喺到夜晚星再現嘅時候，再次嘅希望，再次嘅 future is bright。It's very, very, very meaningful。即係比起可能今代，我哋會需要將啲詞可能簡化啲，或者變得白啲，或者呢個係今代嘅 style。我覺得每個年代有佢嘅嘢嘅。咁不過 ，like this is really quite something。有聽啊！依個勵志歌，灿烂，最温下渐散，逝去的光彩不复还。自自年月难耐这一生的变幻，与浮云聚散，长的光芒，漫长路最温暖。欢欣总短暂，未再返，是平淡。曾遇上几多风雨翻，编织我交错梦幻。曾与你真心的臂弯，伴我走过患难，奔波中心灰意淡，路上分忧各在一班，一天想到归去，但已晚。怀旧金曲之夜，让梦灿烂，随云霞渐散，逝去的光彩不复还。自自年月难耐这一生的变幻，如浮云聚散，漫长路聚光，光阴褪减，欢欣总短暂，未再返，平淡。曾遇上几多风雨翻，编织我交错梦幻。曾与你真心的臂弯，伴我走过患难，
奔波中心呼吁他留下朋友为我牵挂。真的怪会但一晚变成我的错梦话，曾与你真心的臂弯伴我走过患难，奔波中心灰曾与你真心的臂弯伴我走过患难，奔波中心灰意淡，路上困扰波折再一弯，一天想将到归去淡漫。所以去到最后，当然好多不开心的事，我觉得很辛苦的事，不过可以有生命继续走下去，到你大个的时候，你就会明白其实今天的事都不是太过紧要的，不是叫你放弃你自己，不过有阵时眼前呢一刻嘅嘢睇得太重 ，you become a prisoner of the moment。你细个七岁嘅嘢好冇咁唔紧要啊？你十四岁嗰阵时发生嘅最惨痛嘅事情。How do you feel about that now? When you're 22, 你变炒鱿鱼 ,how do you feel? When you're 28, 你遇到的挫折 ,when you're 34, 在那一刻 you always think like, that's the worst thing, your world has collapsed. 所有东西都觉得没了，我世界毁灭。Now when you look back, it's nothing. It's just a part of the story. But when you're right now, listen, you think that this is the worst. Oh, 我今日个 boss, 我今日个份工，我今日依个 pressure, 我今日依个人，我今日依件事。Does it really, really matter that much? To the point that, 可能你会觉得Life is meaningless. Go back to that person 10 years ago. What would you tell that person that's facing the crisis of their life, thinking this is the end of the world? But...We can move forward and we can get better. So, I hope you guys would remember this. 依一刻有几痛苦都好 Someday this will just be part of a memory.所以加油
好 I guess tonight 就係 come to an end。所以希望大家 enjoyed 今晚呢個懷舊金曲之夜。Hope you guys have a good night. See you guys soon. Sharp cut. Let's go. Bye.